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前大使谢文吉。翟轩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国际事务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稍后加入我们，马上来关注一下哦，因为我们今天有一个新的消息，川普的时代来临了。年后我们现在传出最新消息是要来有1000亿军购清单出炉哦。那我们空军呢将会采购6架的 E2D 空中预警机，还有海军有意要采购10架的 MH-60R 反潜直升机。那陆军呢则是要重新建案采购 M109A7 自走炮。这3项军购哦，合计超过新台币1000亿元哦。那这是根据英国的《金融时报》的报道，就说我们可能会有这些预算。那大概呢，合计美元是150亿美元，和台币大概4800亿元哦。那借此要展现我们的防卫决心啊，要让美国看看，让川普瞧瞧啊。那但是人家问到了这个顾立雄，他是在立院否认说，我们没有提出这样的一个清单。但是根据军方内部的讨论哦，只有 E2D 的预警机是优先采购的清单项目。空军虽然想要 F-35战机，但是有可能川普政府现在是不会卖给台湾的。那我们要买那么多的一些这种美国的军备啊，但是呢，这几天大家如果有关注消息的话，就发现美国其实也不平静哦。美国怎么接二连三传出这个坠机的事件呢？费城的坠机哦，炸出了这个巨坑，画面曝光，那其实就是起飞不到1分钟就坠毁。美国4天摔了4架飞机，酿73死的消息哦。还有包含这个前2天我们也看到1月28号 F-35呢在阿拉斯加训练时候坠毁，1月29号更是重大哦，这个黑鹰直升机跟客机相撞，造成这个机上全数罹难。那1月31号美国的医疗专机起飞的1分钟之后呢，就坠毁在市区，就感觉好像怎么这个开年哦，在川普上任之后都是这样子一些怎么好像有点像是这种飞机啊，这种空难事故这么的多。那再来我们对比一下哦，解放军在这几天其实动作也蛮多的。先是1月29号的时候，解放军东部战区发布了一段以武止戈的这样的影片，那影片的片尾还看到了台湾的地图哦。那另外他们在2月2号的时候也有这个火箭军发布了东风快递使命必达，还有国防部呢他们发布了 MV， 那就是当那一天来临的时候，好像在都在强调这个两岸这个统一的讯号哦。那不惜要用这个武力，或者是说以武止戈的这种方式来散布一些讯号，可能也是在传达一些给赖清德的讯号。那所以我们看看呢，这个影片当中也有看到海陆空的主战装备也都亮相了，包含了航母编队破浪而行，还有东风导弹这样的发射的情况，以及抢滩登陆的一些画面。那另外还有一个消息是说，解放军的这个贺年片里面有看到新型雷达，那这叫做铺路爪吗？它这个其实探测距离达数千公里。根据陆媒的报道，这个雷达跟美国冷战时期的铺路爪雷达有点类似。那它拥有庞大的天线阵列哦，仿佛一座雄伟的堡垒，保护着这个国家的空域哦。这一款中国大陆版的这个铺路爪呢，可能是采用劈波段，探测距离达到数千公里，对于导弹的这些弹道导弹，还有轰炸机巡航导弹这些都有一些早期预警的作用。那再来我们看看，现在目前呢，这个南部战区它有一个讯号，就是说他们好像在黄岩岛领海还有领空这边已经开始有区域组织的战备警巡。那美菲是不是持续在碰瓷呢？你看这个前五角大厦的顾问就提到了，菲律宾现在非常重视这个台海的冲突现在要纳入美菲防御美菲防御战略的一些考量，他们就说现在重点就是摆在台湾，所以看起来台湾是不是在这个2025年会变成更加重点，或者是说有可能会一触即发的一个区域呢？那还有这个菲律宾讲说，现在有一些间谍是中国大陆来的，但他们冒充为台湾人然后让大家感觉说是不是又在碰瓷？而且小马可仕也在讲说，
说，他们现在很担心中国大陆的间谍在这边的活动，所以希望赶快买一些提风的导弹系统。换句话说，这2025一开始啊，真的是挺不平静的。首先，我们先请教一下介老师怎么看？我想就是说，美国真的是好像有一点点这个一开年都是很负面的消息，而且都是蛮严重的、无法遮掩的事情。第一个就是说，他的 F-35啊，在这个基地里面坠毁，这一架 F-35就$2亿啊，而且 F-35一直就是说，也有人传闻就是说它的基建上有问题，那它的失事率事实上也是比较高的。像美国这种最顶尖的这种作战的大的杀器啊，它过去它的安全性都是很高的。那所以 F-35事实上美国军方也没有很愿意透露出很多消息，只是它那个就是说跌下来的那个瞬间，那个影片啊被透露出来了。要不然我觉得美国可能会对这个消息，它可能会对更多的管制，因为 F-35除了美国的现在目前的它这个美军的一个主力的一个战斗机之外，事实上它的盟友也都在采购，像日本啊、欧洲国家都在很多国家都在采购 F-35，所以我觉得这对美国来讲的话是一个很不好的消息啊。另外一个就是在这个美国的这个首都华盛顿非常近的一个机场，叫这个雷根机场。这个机场当时修的时候，有人很奇怪，因为它的位置太接近美国华盛顿首都了。因为华盛顿首都它是这样子的对，它的前面是这个国会这边，一直到底这里是这个应该我记得应该就是林肯纪念堂这边，再下来就是怎么样？就是那个就是波多马哥河。那这个机场就在波多马哥河的右边，所以它不在华盛顿特区，它在所谓的 Virginia 这个境内。可是因为它这边飞航有很多限制所以我在那个机场我起降过很多次，因为我以前在那边工作所以它那个飞机我记得都是要转一个大弯去转下去的。所以呢，那个机场就会我每次去就觉得说这个机场怎么第一个修的离首都这么近？第二个就是说它的起降那尤其降落的时候，每次都是转一个大圈子。跟我以前年轻的时候去那个香港的启德机场的感觉有点类似，你知道？那就是说，一个转一个大圈转下去，那有一点难度。而飞机场也不是很大，对。可是它唯一方便就是很方便，离市区近。那这次就是说，它这个事情发生以后呢，它是一个民航机，而且是从这个美国的Kansas 的 Wichita。那个很内陆的新开一条航线，直飞到华盛顿降落。那他在降落的时候，据川普自己的记者会，他形容，他说这个飞机在飞的时候，到他最后的整个情况，完全是照这个塔台的规定，还有标准动作进场。他说很奇怪的呢，有一个黑鹰直升机，这个直升机呢，居然它在同一个高度。从那个高度里面呢，跟这个飞机跟这个整个民航机相撞，所以呢，直升机上面3个军方人员，还有飞机上的这个64个机组人员全部伤亡，就非常非常奇怪。那后来今天最新的消息说，那个黑鹰直升机事实上在演练所谓的美国的高层的华府人员做撤离的时候的一个演练动作。那所以就变成就是说非常非常耐人寻味。然后川普总统他亲自出来主持记者会，他一直把这件事情归咎一件事，他没有讲什么基建，他归结一件事叫 DEI，也就是说他说美国的航管照理来说要有全世界最优秀的人才，然后呢全美国最优秀的人来才能这个结果。可是他说他前政府的时候用的 DEI， 所谓的多元。然后这个包容，然后这个平等方案，然后把很多不合格的人进入到航管体系，而这个航管体系，他说那个用的标准居然说听力障碍也可以，视觉障碍也可以，精神障碍也可以，所以他就说他痛批这个 DEI。可是他讲完以后，当时的记者就问他说：“你这一次的飞机失事事件你有证据显示？”是因为 DEI
引用不当人员所造成的吗？那川普就没有办法回答。可是呢，我觉得就变成这个案子到现在有一点罗生门了，因为我看到网站上也有人说，那个整个的这个黑鹰飞机的驾驶员是有问题的，说他可能是反对川普这个要取消 DEI 这样子的一个政策所造成的，不过就变成罗生门。不过这个坠机事件，说实话，真的让人觉得很纳闷，因为天气很好，然后天候很好，然后也没有无风无云，然后呢，很奇怪的，飞机在同一个高度，结果没有被受到警告，而且呢，影像显示呢，那个民航机在下降的时候就看那个直升机直接往那个民航机上撞上去撞了一片火光。所以我不晓得美国会不会政府最后会隐藏这个调查结果，不过我觉得是一个蛮离奇的事件。好，来请教亮哥。因为我也是看到视讯啦，因为是晚上嘛。那真的那个民航机其实轨道是蛮确定的嘛，他就这样开过来，就直接撞上去。对。那事后当然说理由嘛，说都没看到啊。这个我觉得，这个当然有一个可能性是，是不是双方不是同时报给那个机场的航管啊？是不是黑鹰有军方的？是不是分成2个系统？我不知道啦可是因为已经在很低空了，那么多老百姓现场就看到。那简直匪夷所思啊！而且那个民航机就没有人活下来这个真的是无法想象了。但后来我们又看到这几天又发生另外一些事件嘛，这个我倒不会用政治的角度去解释了。说有人故意自杀吗？这不至于吧？但感觉挺不平静的。我的感觉就是他的运很不好。就美国的国运不太好不过这个怎么解释呢？就是我就整个川普的出手，实际上川普上台还不到2个礼拜，总的感觉诸事不顺的氛围越来越重那这个比如说那个政府效率部现在一大堆要去告他啦，一大堆事情那共和党议员也有跑票的。那本来大家不是认为美国应该先对付中国吗？结果现在先对付盟友。有人说加拿大、墨西哥之后第3个搞不好就是欧盟。你不觉得都是有点乱吗？对，就不知道它的逻辑是什么那当然中国大陆也出了一个 DeepSeek， 那造成美国的 AI 布局的混乱股市大跌。那联准会也跟川普不合所以种种这个，因为我这样不是科学解释，也不能讲太多可是实在太奇怪了，就上任12天发生这么多奇怪的事情那我就觉得是有点，就是如果引起了很多人的不确定，那当然在运作上就会出错嘛。现在联邦政府有很多人是 pay leave pay leave 就是现在是有薪，可是你不要给我上班可是也意味着未来可能就会被干掉。就是这样好，我们来请教赖老师。金融时报的这个报道，我觉得可能我的估计可能是顾立雄他们有2个方案第一个方案就是如果川普的压力不大，那就先买这个预警机，但是如果压力很大的话，那就照单全收了所以我觉得他们的2个方案都有在做拟定然后到时候看这个川普他的胃口有多大，然后台湾要付出多少代价不然的话不会空穴来风，因为《金融时报》跟民进党当局的关系很特殊尤其《金融时报》的那一位女性的记者她几乎都已经是半认知作战拿半官方钱的认知作战的一个御用的一个记者。那当然这篇文章是不是他登的我们也不晓得了不过我觉得《金融时报》常常在报道台湾的时候都是这位女性的记者她所泄露出来的，而她泄露出来的
讯息跟民进党的讯息常常是有相当的牵扯性啊，所以我们不由得的不怀疑它是这个属于认知作战办官方支付费用的，我们只是怀疑啊，有这样的一个讨价还价嘛，就黑白脸那种感觉。我觉得一定是有2套方案在作为这个军购清单，对，跟萧美琴大概在好几个月前公布是一样的，所以而且萧美琴跟那一位的关系也是蛮好的了哈，所以我们就会觉得说这些讯号是不是跟美国有在做磋商的问题？但是谈到 F-35的可能性就很低了，为什么？因为它是第5代机隐身战机，第5代机隐身战机攻击性的战机，如果一旦川普卖给台湾的话，那中美的关系绝对会产生严重的变化。我想这是第一个部分。第二个部分就是 F-35战机的设计确实有很多的问题，那又贵，那台湾能不能养得起？这也考验未来台湾的这个税收的一个问题。民进党到底还能不能够有这么多的税收？因为我们看到目前这些半导体的厂商叫苦连天。如果以川普的立场来讲，要把台湾的整个半导体产业都连根拔起拿到美国去的话，那台湾每一年的税收还剩下多少钱？我们的税收能不能有3000亿，我都怀疑了啊。3万亿美元，3万亿台币，我都怀疑。好，我个人认为，大陆解放军最近的一个动作事实上是在传递一个讯息。这个讯息也就是说，大陆已经准备好了。那如果要用武统，也都准备好了。那应该我们用简单的话讲，就是说万事俱备，只欠东风。台独什么时候给予讯号，他们什么时候这个冲锋的这个号角就吹响起来了。冲锋号角一旦吹响起来，这个东部战区他们就立刻就采取行动，因为他们只听命令，只听指挥。一旦命令来了，指挥来了，那么号角一旦响起，他们就做动作了。那有人会问说，那美国呢？其实大陆对于美国的处理早就已经都完成了，也就是说，也评估美国会介入到什么程度，然后美国介入到什么程度，美国会付出多少的代价，我觉得都演算完毕了。不然这些讯号不会说突然间的，我觉得是一波一波来的。那也在预告的9/3，也就是9月3号的阅兵，大陆的阅兵相当有可能在今年就会很盛大。小马可仕已经是有点焦急了，语无伦次了，所以我觉得小马可仕的发言，坦白说已经不再重要了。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川普的关税战来了，2月4号开始哦。那他当然是2月1号的时候就已经宣布这项消息哦，主要就是针对加拿大、墨西哥还有中国大陆哦，就开始加征关税。那加拿大、墨西哥首当其冲哦，虽然是好邻居，但是不假辞色，加征25%的关税。对中国大陆反倒好像就是比较低一点，加征了10%关税，跟他之前喊的60%、100%、200哦，好像不太一样。那他也预告呢，最快在2月中旬呢，还会针对电脑晶片制药钢、铝、铜、石油、天然气来加征关税哦，这等于说为他的第2任贸易战已经展开了这一场战争的序幕了。那他提到了这个关税战他讲说，美国人民可能会受到一些痛苦但是这是值得的，为了要保卫这一个美国的利益所以他讲说，大家就一起牺牲吧，大概这个意思为了要让美国再次伟大，那他甚至还提到了，这个对加拿大发动关税战的目的还是要从经济面施压来并吞加拿大，也就是说他还是没有忘记要把加拿大当51州这一番话并不是开玩笑，所以加拿大也接招了。杜鲁道他就讲啦，他说也要展开报复就是对于价值1550亿加币的美国产品来征收25%的关税，同样的一个税率也呼吁加拿大人要选择国货，就是要放弃佛州的橙汁，还有肯塔基州的这个 whisky， 然后也不要到美国去度假。那墨西哥同样也是他是说同一天也是宣布就是他们要采取关税及这种非关税的
反制措施，而且杜鲁道跟他也是赶快就通了电话，就是说，要一起怎么样来因应这个加征关税的问题。那还有另外的纽时有讲说，杜鲁道其实从川普上任以来一直想要跟他通话，但是川普都拒绝跟他通话，所以是不是吃了秤砣铁了心，就是要对加拿大、墨西哥实施关税制裁？所以人家讲说，当美国人的敌人哦，是很惨的，但是当盟友是更致命的哦。现在看起来，他打算就是要这样加征啦。那这个《华尔街日报》讲说，这是史上最蠢的贸易战啊！怎么会这样子？反倒将来可能会害得这个美国的消费者哦买东西更贵啊。那再来，我们看一下中美的关税交锋啊，等于是2月4号开始哦，也是要展开这个加征10%的关税。大陆的商务部就表达了强烈的不满。就说你这样单边加征关税，违反 WTO 的规则，不仅无异于解决自身问题哦，也对于中美正常的贸易合作造成了破坏。那接下来会影响很大吗？彭博的经济研究讲，这10%的关税可能会打垮40%大陆输往美国的商品哦，那影响大陆 GDP 0.9%。那这样子可能是第一集啊，这个川普的第一集，日后可能会变成破坏性的全球贸易战。再来，这个经济学者也提到了，可能还有讨价还价的余地嘛？他是说，接下来双方应该会展开数个月的谈判磋商。那王毅不是才说过好自为之吗？也有人去问了这个卢比奥说，你有没有听到他说好自为之？结果他讲说，没有啊，我跟他的通话当中没有听到这一番话。所以看起来美国好像这现在态度很强硬哦，哪怕王毅都已经说了好自为之，他还讲说没有哦。然后这个川普啊，还是照样要展开这一波的关税战。那另外我们看看呢，因为现在这个 DeepSeek 啊，我们台湾翻译叫做深度这个搜索深锁，那他已经跟这个华为强联手了。现在看起来要实现全套大陆国产，华为云就宣布呢，他们大陆大模型云服务就 Silicon Flow， 他们已经跟这个华为云的团队呢，现在就是有一个展开一个服务，就是合作啊，就是他们现在要一起来打这一场 AI 战，而且这个 DeepSeek 的白菜价其实比起 OpenAI 打对折还有找，所以人家讲说，哇，这是一个市场破坏性的价格，可以用这么快的速度、这么低的成本就做到了这样子的一个，就是 OpenAI 可以做到的程度所以让美国真的是。真的是大受挫折跟影响，也导致这个辉达的股价重创所以呢，这个川普就赶快跟黄仁勋见面了，还说一定会对这个晶片加征关税。辉达现在呢5天的股价狂泻了16%其实也算是一个重创。那这个是不是也会动摇在 AI 领域里面这个中美的地位呢？不再是美国一枝独秀了。我们先来问一下亮哥怎么看？这个加拿大，它几乎这个出口第一个就是石油嘛，大概它出口美国大概占60%，其他就是车嘛，还有车的零组件那墨西哥那边几乎都是车，所以是严格讲就只有2个商品就是一个是石油，一个是汽车那川普在想的如意算盘我认为他都不会成功他的如意算盘就是因为那些汽车商实际上大部分都是美国的厂商那当然也有一些啦，比如说韩国汽车、日本汽车也去墨西哥投资那坦白说了，韩国跟日本的汽车商早就在美国投资啦，所以你要制裁墨西哥，你是要干嘛？那难道是自己打自己吗？还要再逼日本更多来美国投资吗？这个逻辑都说不通加拿大那边还比较有点道理因为美国的汽车商当年因为逃避美国的工会嘛，因为美国的工会比较乱对，所以就跑到加拿大要回销美国那如果你要征这种税25%呢，25%很高你立即造成美国国内的汽车、石油要涨价。那你川普不是要油价下跌吗？你不觉得他做的事情跟他喊的目标刚好互相矛盾？而且我发现川普并不是用贸易顺差来算的，
它是用你卖给美国多少东西来列表的。哦，所以加拿大才会变成前3，这么直观，不然加拿大不是前3。如果它只算贸易顺差，因为美国也卖到加拿大很多东西，对，加拿大的贸易顺差事实上只有600多亿，真正第1名是中国贸易顺差，第2名是墨西哥啊，那这个是真的啦，可是用出口的量来算啊，墨西哥变成第1，中国变成第2，加拿大变成第3，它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这个真的有点不符合贸易战的逻辑啦，就说你到底要从加拿大那边得到什么？你是要它石油降价吗？那你给它征关税，它怎么降价呢？而且美国跟加拿大那么近，至少他们采油的成本也差不多啊，所以我完全同意《华尔街日报》的社论，说这个是历史上最愚蠢的贸易战，就是经过美墨了，而且你等于是把美加墨自由贸易区协定形同整个破解了嘛，那以后谁敢跟你合作啊？因为这个等于是他周边最亲密的盟友，如果你连加拿大、墨西哥都可以打，那不要讲欧洲了啦，日本啦、韩国啦，那台湾算什么？连加拿大、墨西哥都打了，台湾不会打，怎么可能呢？所以他等于是把美国不能当朋友这件事公告于世。当朋友太致命了。我们来问一下谢老师。这个现在就是说，美国是把它的贸易的这个量的前3国全部都一次都出手嘛，对不对？第1是墨西哥，第2加拿大，第3是中国大陆啊。可是对不管是墨西哥、加拿大还有中国大陆来讲啊，它影响是差距很大的。因为什么？因为墨西哥跟加拿大几乎都70%以上的外销都是真美国单一市场，对，所以它这个东西等于说7到8成的这个外销市场都现在变成可能都最后都怎么讲，都卖不进去了，25%很高而且它这个替代产品一下就出来了，这替代产品立刻就可以出来，就不一下你成本增加25%，这个打法的话是很猛的，很凶狠的你知道。那可是中国大陆来讲的话，虽然中国大陆只10%嘛，所以这次中国大陆就觉得说，原来我是你最大的敌人，因为从这个贸易来讲的话，出手最重的当然是最严重的。而且它理由是用芬太尼，用芬太尼，这个很奇怪，你知道？就他就打加拿大跟打这个，等于是以中国大陆2.5倍的这个力道，加拿大就在骂，加拿大就说，他说你用芬太尼当理由。还有这个非法移民，他说我们跟墨西哥比的话，只有他的1%，那你为什么你出手，他也是25%，我也25%，这不公平。加拿大就在那边喊屈了。可是不管怎么样，加拿大也会受创很重。如果他再报复的话，因为照川普的说法，你如果报复的话，我还要再加码，还要再回首，还要再回首，所以就等于有一点抗拒从严，坦白从宽。你不要这个就不许反抗回嘴就对了。你不要反抗。结果问题这2个国家现在都反抗。那中国大陆事实上的话10%，事实上很多报道说这个10%中国大陆可能用它的这个汇率就可以把它把它平复过来。不过怎么讲的话，中国大陆在过去8年以来不断的分散市场，所以去年底的统计中国大陆的外销，美国这个市场整在中国大陆所有外销的14.2%。这已经是历史新低了，最高的时候曾经接近快20%，可是也没多高啊。中国大陆还有80%的东西卖到美国以外的，那现在是95.8%，这不85.8%的货品都卖到美国以外的市场，所以美国这一次的这个出手的话，中国大陆看起来相较于这个加拿大跟墨西哥是比较气定神闲，而且有备而来的。所以只是说我去 WTO 告你，然后呢，你这个东西做下去，对我们一起来合作阻止芬太尼可能会有不利的影响。那另外一方面，有一些学者也在说，中国大陆可能将来的报复还是在稀土，还有就对美国实行科技管制。那可能的项目呢是什么？就是这个无人机的这个科技。所以我觉得就变成就是说。美国这一次的川普这个出手，真的，最后可能对这个
不仅是就是说对美国这些邻邦极为不利啊，可能对美国的自己本身的经济啊帮助也非常有限。好，来请教赖老师。其实川普的恐惧感就在这一次对于这个加拿大、墨西哥跟中国大陆的关税战显露出来。为什么？因为它附带一个条款，不可以报复。你如果报复的话，我就给你加码。这个就是他把他的恐惧感泄露出来了。为什么？您看得很清楚，就是加拿大是一定报复嘛，所以他已经讲得很明白，会对于共和党的红州开始要报复了。墨西哥它的影响也会立刻报复。可是问题是，日本的丰田、本田、马自达还有日产4大车商，全部都在加拿大跟墨西哥都有投资。那你想，这个影响最大的当然是日本、韩国等，还有台湾的一些部分，还有大陆的一些车商，还有其他的一些工厂设在这个墨西哥跟加拿大做零件的这些公司，它当然影响很大。但是问题是在于，美国难道不会受影响吗？美国当然也会受影响。美国的逻辑是认为说，我对你加关税都只有你产我不产，其实不会是这样的。为什么？因为你看到，如果每一个国家它基本上的产品都不降价，美国是一个最大的消费市场。那当它从世界各国进口产品到它的国家来，它课以高关税，而每一个国家都汇率不动，产品的价格也不动，那请问一下，是进口商你要去吸收关税？进口商吸收关税，进口商是不是把关税转嫁在他们的人民的消费支出上？他的人民等于是平白的再多支付他的这些税嘛？例如说，不管是你加10的税，加20的税，老百姓就买中国的产品多一点，就再加10%的税；买墨西哥那个加拿大的产品多，就交25%的税。如果再买欧洲的商品，也马上要加10%到20%的税。美国的消费者如何能够承受得了？对，所以川普自己也承认说，我的消费者一定会受到影响。可是他说，为了要让美国伟大，你要忍耐。坦白讲，美国的老百姓会认为说，去你的，你自己去忍耐，我才不要忍耐。我觉得这场仗打得会很有趣，川普撑不了多久了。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忙回来。好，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这一段还有加入我们的资深媒体人许胜梅，我们欢迎。大家好。好，那我们来关注一下因为这个大 S 经传奏事的消息真的是震惊华人圈，两岸三地都非常关注这个消息那包含了中国大陆的微博也同样是在热搜上头。我们来看一下最新消息，就是徐妈妈发声了，说要把大 S 带回台湾，因为这一次就是在日本感染了流感并发肺炎然后造成这样的一个不幸的消息。那王伟忠代为发声就说希望给徐家多一点时间跟空间。那徐妈妈很感谢说大家的关心那在大 S 病逝之后，其实徐家人都非常的伤心没有办法一一接听各界的电话说明过程，希望大家见谅。那接下来就要赶快把大 S 带回家了，在日本要许多的这种手续要赶紧办理。这几天为了要办理这些文件，所以暂时还没有办法返回台湾，然后也希望这个媒体可以给他们多一些这样的时间那的确呢，我们讲到了大 S 有非常多的一个影视作品那包含还有他以前的主持也都是大陆的网友们也都同步在关注像是他们以前主持的这样子的娱乐新闻节目呢，也都会被搬到中国大陆那边去，所以大家对他非常的熟悉。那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他的一些戏剧作品《流星花园》，所以今天这样的一个奏事消息在微博热搜上面直接是爆了，在这个第一名的位置就是大 S 去世，同步大家也关心到说怎么会有这么严重的日本流感，然后造成了大 S 奏事的消息。大陆网友呢，本来昨天听到这相关消息的时候，都一直在讲说赶快出来辟谣吧，希望大过年健健康康的，但是没想到真的这个消息竟然最后被小 S 证实了，他们就说青春的记忆里又少了一抹颜色。那这样的死讯疯传，其实在这几天大家都赶紧在
确认，可是都没有看到大 S 的家人们，比方说像小 S 或是徐妈妈有相关的一些回应，大家就觉得说感觉不太妙，特别是小 S 的 IG 还关闭了留言的功能，还有他跟妈妈一起跳舞的那段影片，后来他也下掉了，所以大家觉得说这些都是透露出不寻常的讯号。那还有具俊晔，就是大 S 再度这个算是重逢的旧爱哦。也传出一度失联的消息，韩国媒体也是非常热烈的报道了这件事情，关注度非常的高，很多的韩国媒体也在替具俊晔担心说他怎么办呢？就是接下来他怎么样面对这么样悲痛的一个消息哦，所以其实韩国媒体也是相当的关注的，整个全亚洲应该都为这个消息而震惊着。那再来我们看一下这个汪小菲呢，其实在昨天的时候就在这个香港的旅游粉专这个爆料 po 文之后呢，其实汪小菲的大头照也突然换成了全黑。那网络上面大家在引发了一番恐慌啊，讲说哇，这恐怕也是一个不好的讯号。那其实呢，后来汪小菲也赶快就把他的头像又再换回了跟女儿的合照哦。但是呢，你看今天这个消息出来之后，汪小菲也赶快从泰国本来正在度假，后来赶快赶往日本来协助处理这件事情。怎么会有这样的这种让大家就是措手不及的事情呢？因为其实10来天前这个大 S 在公开露面的时候，是跟着具俊晔一起出席了王伟忠女儿的归宁宴哦。当时看起来状态也非常的好，神色也是看起来就是让大家觉得说啊，真的是还是像以往一样的那样的。这个漂亮啊，就是看不出任何的异常。但是呢，其实2017年的时候，大 S 她昏倒送医的时候就有透露，她有2尖瓣脱垂的相关的症状哦。而且其实她好像好几度就是擦身鬼门关，不论是在2016年生儿子的时候，当时癫痫发作，或者是说她有一些这种一直在吃素啊，或者在身体上面的这种调养，时不时的都会有一些好像身体健康亮红灯的讯号出现。大 S 曾经在访谈中讲说，他面对到生死哦，他讲说人啊，你永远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挂掉，所以他已经不惧怕死亡这件事情。2018年他也被紧急送医哦，那后来经纪人也证实，因为他长期感冒没有痊愈，引发身体不适，所以他自己也透露自己身体的状况不太好。但是他其实每次在镜头前都看起来精神奕奕，大家都觉得说，身体不好，可能只是说，欠缺调养。但是没想到这一次这样的骤逝消息，让大家发现他这些日子以来真的可能是不是在大家面前让大家放心，给大家看到这光鲜亮丽的一面，但是实际上真的是常常身体状况亮了红灯，让家人都非常的担忧。我们来问一下郑梅姐。这个消息从昨天晚上，因为这个粉专贴出来之后呢，大家都认为他们所说的48岁的这个女明星应该就是大 S。然后第一时间，因为跑过娱乐的记者都知道，因为徐妈妈都会接记者电话有关大 S 小 S 的事情，然后他们家对媒体也都非常友善。但是如果都已经10几个小时，他们都没有任何回应的时候，其实很多媒体朋友们心里都越来越难过。也越来越紧张，因为这很反常尤其是小 S 有接到记者的赖的询问，但是已读不回的话，那这样的一个情况，大家就担心应该不太妙，所以后来汪小菲这个大头贴换成黑色，然后接下来就是小 S 透过经纪公司发这声明之后，大家才知道，就像具俊晔第一时间接到韩国媒体这个访问的时候，他的第一句话就说这不是假新闻。然后具俊晔说他觉得是他自己不好他不够好，都令人非常难过。不过因为就是有一位负责安排他们全家人这一次到日本旅游的一个导游，我必须说，因为许家人现在在处理大 S 的后事，因为大 S 今天应该是过一会儿就要火化所以他们也没有针对这个部分回应。但是这个导游是提到，我们爬梳一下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因为我们前面提到1月25号，大 S、小 S 还有具俊晔，他们都有出席王伟忠女儿的归宁宴，而且他看起来气色还不错。我们知道大 S 一直以来身体虽然状况不是很好，但其实他很小心也很养生。然后这个导游是说1月29号他们是家人一起从台湾然后到了日本的箱根，当时大 S 在台湾的时候就不舒服了。
不舒服可能只是轻微的感冒。大 S 是一个非常贴心的人，因为他觉得如果因为他一个人然后不去，可是这个旅行可能全家人都很期待，所以他不想要扫大家的兴，于是他还是出发了。然后这个导游形容是说，到了30、31，大 S 都没有离开他的房间，那就表示大 S 状况其实是有点糟。31号他们还叫救护车，然后在箱根地方的这个医生还特别提醒他说，你要到大医院去，因为你已经得了 A 流，这个显然是非常严重，所以是前后叫2次救护车，一直到东京2月2号早上就很遗憾没有救回来。光是这5天，我们可以看到大 S，他可能一开始觉得只是小感冒，然后有些不舒服，又不想影响了大家的玩性，因为毕竟都还在过年这个期间哦。这跟过去我们媒体记者去接触徐妈妈、接触大 S、小 S， 他们的性格就是这样子。他们其实是一个蛮善良，然后也蛮替别人着想的人。然后的确，大 S 从17岁出道，她的身体状况就不太好。不太好的原因，各位还记得吗？曾经有发行100万册以上的大 S 有一个美容教主的那个书啊，美容大王，好多年轻女生都喜欢那本书，是因为它里面有提到很多她自己保养的方式。可是你回过头去看，其实这样一个女艺人，她为了能够在镜头前，我觉得这是她一个职业上的一个专业，她想要表现出最光鲜亮丽的一面，所以其实付出蛮多健康的代价。包括饮食要控制，包括他希望自己能够非常的白皙，所以也有一个说法是，他可能长期会用比较激烈的方式，让自己的皮肤都保持的既美丽，然后又能够非常的白哈。付出了这么多的代价，就造成还有一些就是工作上的压力。记不记得过去他在这个娱乐100%的时候？有一次，我记得那时候小 S 自己一个人在镜头前哭，希望姐姐赶快回来。那一次，其实那个时候大 S 的健康就亮红灯了，她本身有一些情绪上的一些状况，那她自己有聊到这一段，而且她有就医。就表示就是说17岁就出道，然后要面对这么大的一些压力，加上在饮食各方面的失调状况之下，他有忧郁的问题，后来又引发了包括饮食不正常，然后造成后来的癫痫，而且这个癫痫他也不是第一次因为感冒送医急诊，因为2018年他重感冒。送去荣总的时候，其实一度昏迷，当时的状况非常不好，就表示他的身体素质已经造成他已经无力负荷。所以为什么这几年在3年前他跟具俊晔重逢，然后他们在疫情这么严重的状况之下，他们其实是在台湾跟韩国2地，然后去办了结婚登记。所以这段爱情当时大家都觉得，大 S 经过了千山万水。找到了一个能够照顾自己一辈子的人，很多人都祝福他，而且他们刚好满3年的时间，但没有想到，在他人生最幸福美满的时刻，却是在这个时候画上句点，所以大家觉得非常遗憾是这样。不过令大家更讨论更多是，为什么流感会造成这样的一个状况？也有可能是它本身就是有一些就是比如说心脏啊，或其他身体方面的一些疾病，而且这几年以来，他已经不止一次。各位不知道记不记得，过去他的前夫汪小菲有特别提到大 S， 有指控大 S 一个用药的问题。其实那个用药呢，大 S 当时就有解释，他就是因为长期有癫痫会发作这个问题要让他必须长期的服用药物，所以可见他的身体状况非常不好。那现在因为在日本，他因为流感引发肺炎，所以按照规定，那今天火化之后，今天徐妈妈也有回应说，因为他们要办很多手续才能把大 S 的骨灰然后护送回来台湾，所以现在的状况，他的前夫汪小菲，他的先生具俊晔，应该都是。也许他们就是想办法协助看后事怎么处理了不过提到大 S， 大家最近又看到了大 S 过去，我想提几点是大家不能忘记的。10多年前，因为这几年大家都在说100大美女，其实大 S 在2012年就已经登上了全世界100大美女的这个排行榜然后各位，她的《流星花园》呢，也是首开整个亚洲地区，尤其是华人世界的偶像剧也是因为这部《流星花园》，
然后翻拍了这么多的这个不同的这个语言，他的这个角色深植人心。然后当时这个偶像剧的旋风，因为台湾的偶像剧，然后影响了整个其他世界的亚洲其他地区，我觉得这个记录是到目前为止无人能及。所以提到大 S， 大家还是很想念他的演出，还有他带给大家的一些光环。就其实这一次大 S 的这个消息在大陆这边也是引发非常大的讨论就是像刚刚盛梅姐讲的这个《流星花园》，直接是红遍了全亚洲那当然，这个中国大陆这边还甚至后来又再翻拍了新版的这个《流星花园》，也就是说，他在这边这个就是把台湾的偶像剧带往这个全亚洲，他的角色非常的重要。那看到今天也有蛮多这个中国大陆那种比较知名顶流的一些艺人呢，也都出来就是在悼念他、惋惜他，甚至还讲说以前大 S 也是挺行侠仗义的，会替艺人出头，就是他在很多大陆的艺人心中是不是也留下了非常深刻的一些记忆？然后对于大陆的演艺圈也是不是有一些这样的影响？是，其实大 S 除了《流星花园》之外呢，他还有蛮多的偶像剧的作品包括今天大家一直讨论的他跟小猪罗志祥的《转角遇到爱》，然后他跟周渝民还有跟蓝正龙其实都合作了非常多的偶像剧。然后其实大 S 后来其实拍了不少的电影然后这些电影包括有在香港跟古天乐的合作，然后这些电影呢大家也记忆深刻。所以其实大 S被大陆的一些影迷记得呢，恐怕是后来他跟汪小菲一起参加了一个实境秀，各位还记得吗？幸福三重奏在这里面，其实大 S 所有的言行都会引起大家很大的讨论，是因为我记得在幸福三重奏里面剥虾那个理论，大家当时就讨论。大 S 说：“为什么女生需要剥虾呢？当然是让你的男人替你剥虾。那个时候很多人就讨论说是老公应该要负责剥虾，女生就应该去享受男生帮你剥虾那个时候这个讨论，大家就觉得大 S 给大家的印象就是她是一个行侠仗义，很有正义感。其实她非常温暖。”像今天有非常多跟大 S 合作，包括王悦，当时在《流星花园》里面演三产妈妈，然后还有就是小董哥董哥，然后也当时演三菜爸爸，都说他非常非常有正义感，也很温暖。然后我记得早期我在当这个狗仔队队长的时候，当时大 S 的恋情也常常是我们媒体比较常报道的常常拍到的大 S。我记得有一次拍到的是一个中秋节，大 S 他坐在这个副驾，然后开车的是周渝民仔仔，然后他们中秋节是要去采买一些烤肉的一些食材，我们的车跟在他们后面，结果周渝民出车祸了，有一个车就拦腰撞了周渝民跟大 S， 然后这当下一撞之后呢，我们就看到大 S 就立马从副驾下车，他非常的镇定，然后因为距离他的家很近，他就赶快奔回去，然后请妈妈跟他姐姐出来协助这个车祸的事情，然后从容不迫然后完全不会像可能一般这个20几岁的女生会非常慌张然后会可能就尖叫不知所措，她不是，那整个车祸是她在帮忙处理。然后后来我们又有一次拍到是大 S 跟这个周渝民去看电影，就看到因为他大部分的恋情都姐弟恋比较多，就看到他会去买这个电影票会去张罗所有的吃的